67岁颜明熙在增高突破米七，广州登台成全场最高。生梦人气王颜明熙 Gigi 凭节目《生生不息》于内地一炮而红，演出机会不断，甚至获邀于央视春晚演出。去年去参加生时，曾自我介绍时表示：“我是颜明熙 Gigi， 身高170，体重不告诉你了。”当然，不过相隔近一年，现年17岁葛渠近日现身广州商演，就被发现继续发育，身高突破1.7米，同观众合照时更高人一等，几乎系全场最高，连粉丝都忍无住直呼高妹 Gigi。其实渠一月客串处境巨爱，回家之开心速递时，已见渠比身高173厘米葛林淑敏高，并与身高177厘米葛吕慧仪平头，相信渠葛身高重有上升空间。重新演绎《今生今世》惹大回响，颜明熙尚未满意表现。Gigi早前翻唱哥哥张国荣的《今生今世》，歌曲一出已大受欢迎，歌曲点击率达到百万大关，更被该曲原作者许愿大赞他唱出年月日时光之轮的循环点。得到许愿先生的赞赏， Gigi 感觉喜出望外之余，更感谢他在生生不息教了他不少东西点。 Gigi 透露唱今的首歌仍有不少可以改善的地方，将来在唱的时候可以将这些不足之处改进点。感谢您收看 MonTV 新闻频道，记得点赞分享和关注，每天更新最新消息。在评论部分让我知道你的想法。